你有没有这种感觉？手机、电脑里 AI 工具越来越多，但每天真正打开的其实就那几个。我自己也是，我试过不止9个 AI，稳定下来其实只有3个。一开始我也跟很多人一样，看到新的 AI 出来就想试下，怕自己落后。但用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发现一件事：工具越多，不一定代表效率越高。你要一直切换、比较、适应，注意力会被吃掉。后来我开始问自己一个问题：如果明天我只留3个 AI，哪些是真的我每天都会用的？所以现在我的组合很简单。第一个 ChatGPT，这个我相信很多人都会用。我主要拿它来做一件事，把模糊的想法整理成可以用的东西。比如像是我每天需要写内容、拆解问题、想结构，我不是要他给我答案，而是帮我把脑袋里乱的东西先整理出来。它就像一个随时可以对话的草脚本。第二个 Gemini，我用 Gemini 几乎只做一件事，就是用它的 Nano Banana 生成图片和视觉。不管是我的视频的封面概念、画面方向，还是一些视觉想法，我会直接丢给这个 Gemini。它生成的不是每次都完美，但它帮我省掉很多从零开始想画面的时间。第三个是 Claude，它对于我来说是写代码和理逻辑的，我不会每天拿它来聊天，也不会写文案。我用它做的是看代码对不对，结构有没有问题，有没有更干净的写法。它比较冷静，比较像一个认真帮你检查作业的人。那其他 AI 呢？其他 AI 我不是没用过，老实说有些也很强，但问题是他们没有稳定进入我的日常，不是不好，而是我没有一个非用不可的理由。只要一个工具没有变成顺手，它迟早会被我关掉。后来我发现，AI 用的好不好，跟你用几个工具关系其实不大，关键在于你有没有一个清楚的位置，知道这个 AI 是帮你做哪件事，不是这个也能用，那个也能用，而是这个负责想，这个负责看，这个负责检查，每个 AI 的位置很清楚，工具自然就会少下来。给新手一句话：如果你现在觉得 AI 很多，但越用越乱，我不会叫你去找一个最强的 AI，我只会建议你做一件事，留下那几个，你明天起床真的会打开的。这就是我现在用 AI 的方式，不追求很多，也不追求最新，只追求顺手。如果你喜欢这种偏真诚、偏日常的分享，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会不定期更新关于 AI 和技术的内容。好，那今天的视频到这里，我们下一期影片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记得订阅我的频道，还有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，我会不定期更新关于 AI 和技术的内容。